下面我们小九来好不好？我来报幕，好不好？好，可以的。你先坐，我先帮你调好。好，谢谢。朋友们，接下来，来自 Into One 的我们的高清晨，我们的小九要带来一首歌曲。这首歌曲他说是营里的歌，为什么说是营里的歌？因为这首歌就是我们这个舞台我们在演的，就是我很开心，然后我觉得这首歌对我来说很可爱，很放松。那我们下面就把时间留给小九，好不好？好，我准备一点点好了，来吧。好，边去边听吧，老师们没事。全场最高分，实至名归。小九，谢谢，好棒！谢谢老师。加上那个加尔的衣服，这真的好像演出服，往那一坐，好适合这个光线。卡昆卡，哇哦，好听。谢谢老师。也太好听了吧！没有，好不稳，但是让氛围好一点。我希望。这让我很尴尬。我要找谁来接他唱的？因为这真的很有压力，因为九真的唱得很好。下面来，子明先唱，你是不是要用琴？对，我想接一下马老师的吉他。好，那来了，我来报幕啊！朋友们，九是怎么在一个歪的地方他能坐稳的？这里。论一个 idol 的控制力。可以了。不是，小九好棒啊！救命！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向大家隆重介绍陈子明。天籁之音在拜托了冰箱，以他的天籁之音一战成名，以一己之力拉低了整队的得分。我们倔强信念，捍卫世界的勇士，捍卫世界，我们倔强信念。今夜是陈子明的证明时刻，能不能做到，他自己说了算。加油！好，来了啊！这首歌大家应该都听过，叫做那个女朋友要带回家。给妈妈那个吗？啊，对，那我唱了啊。
转眼妈妈40多岁了，转眼妈妈40多岁了，家里的爸爸头发掉的差不多了，看着当年结婚的照片，还是爸爸赚了。20岁的我向爸爸取经，他说这方面表单的细心，时常不经意的问我有没有女生，女朋友要带回家给妈妈看看漂不漂亮啊，别害怕，妈妈只是爱交朋友，你就当让她回忆当初青春的年华，男朋友也带回家给爸爸看看可不可靠啊，吃顿饭聊聊天也不错啊，你就当吃上了一堂人生的教育课吧。谢谢。Good。人设崩塌，人设崩塌我们一起来向观众道歉。啊？怎么了？您在第1期看到的陈子明唱歌跑调、走音什么，都是综艺效果。不是，那个是我的人设来的，就我得低开高走。没有，非常好，好棒，好棒！但是确实，他当时那天在旁边唱，我也有点吃惊。我也有点吃惊，当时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你可能在很多地方听过马迪的歌曲，你甚至也在很多地方看过他的现场演出，但是穿着这种睡衣、拖鞋，我相信大家应该第一次见。今天咱们唱什么，由他自己来介绍，好不好？掌声欢迎马迪！来一首就是稍微我平时老唱的歌。还是很喜欢你，还是很喜欢你，像8月潮湿的海风，热烈的不能呼吸，像一个人在山底的一艘船，执着的